热闹的南屯老街传来一阵阵的叫卖声，创世基金会的义工拿着自己做的手工饼干沿街叫卖，除了要为植物人募款，在七夕情人节的前夕，也希望能把小爱化大爱，号召更多街坊邻居一起投入义工的行列。因为我本身也是那个单亲的啊，接受蛮多人的那个，所以我就觉得互相啊，在情人节的前夕，那我们知道我们这个资深的义工邱碧媛女士，她从她投入志工服务到现在，她化小爱为大爱，不但她自己一个人来服务，甚至把她的先生、她的子女还有她的狗狗宠物都一起带来做这样的服务。那在情人节的前夕，我们希望让大家知道，其实您可以把你的小爱化成大爱。因为担任警察的弟弟车祸后变成植物人，邱太太在15年前就加入创世基金会义工服务行列，退休后更是全心全力奉献力量，帮助植物人及其家属。现在全家人都是创世基金会的义工。因为自己是身为植物人的家属，更能体会到植物人家庭的需要。那在15年前，因为工作告一段落，暂时退休下来。所以我就自己就积极的投入这个义工的行列，那主要就是要守护植物人。那时候我工作上还没有办法投入，然后差不多7、8年前吧，那时候我自己出来成立一家小工厂，然后变成有属于自己的比较的时间可以运用，然后就可以找时间投入。目前创世基金会大约安养了全台700多位的植物人，还提供免费的到府卫教指导，希望能帮助更多有植物人的家庭。基金会也希望各界的善心人士一起加入义工服务的行列，让爱的力量能不断的传递下去。创世基金会真的就是你，欢迎加入义工的行列。记者杨宗桓台中采访报道。